大家好，在过去，经常听到有人说，如果能回到过去，就一定会买几个比特币。很早之前，几十块钱一个的时候都没买，非常的后悔。要是2010年就买100个比特币。好多人幻想用现在学习到的东西，用在过去的经历的认知当中。虽然时间不能倒流，但是我认为，现在就是一个建立机会的时刻。这个机会虽然不是以2010年的价格进入市场，但是当前阶段是有很好的机会购买比特币、购买史币、购买以太坊的、购买狗狗币的，并且真实的做到了用过去的价格购买这些代币，然后保证在未来没有损失。这期我想聊下这个话题，请大家一定收听本期视频到最后。开始之前，麻烦大家帮忙点赞，非常感谢。如果大家想随时了解所有关于加密货币的新闻预测，并在加密货币的圈子中在消息面领先别人一步，请一定要订阅一下本频道，让我有动力提供更多加密货币的新闻。同时不要忘记开启小铃铛通知，以方便随时加入我们。那目前我们大部分人的习惯是不断的变化我们的投资策略，也有很多做短线的。如果你是新加入币圈的投资者，你不确定在哪里买加密货币比较靠谱，我推荐大家去币安买，上面的币种比较齐全，而且是大平台，值得信任。言归正传，当前阶段金融市场整体低迷的行情，大家都是知道的。加密货币市场和股市的暴跌，导致整个市场都很恐慌。但是任何事情都不能改变，这些资产在未来还是会增值和有所涨幅。当前的价格只会改变现在，所以未来的趋势是好的。我认为大家应该保持乐观。就在最近，我在推特上看到一个比特币的热议话题，大概意思就是，如果你一直想拥有一个比特币，那么这种机会和可能性就在当前价格走跌和市场低迷的阶段。另一方面，需要转变一下心态，只要认真思考一下，就可以想明白。如果真的想抓住一个新的机会，并且是自愿的，那就真的应该去买一个比特币。价格暂且先不谈，机会一旦错过，就要等下次，或许下次不一定有机会。当前阶段的价格已经比2010年高出许多了，因此，在行情低迷时，能够转变心态，看清本质，是很重要的事情。一般来说，交易的心理、投资的心理，通常都会进入人的潜意识思维，这更像是一种心理学，而且要做出所有的交易动作和决定，大多数投资人都会经历一个心理上的转变。当比特币、史币、以太坊、狗狗币以及所有其他的代币，在整个2021年都在价格上暴涨拉升时，每个人都在非常后悔的情绪中，后悔当初没有买，没有在早期加入进来。然而，当比特币涨到$3000、$4000、$20000、$40000，甚至越来越贵的时候，够开始狂热的买比特币。在当前低迷的行情下，我认为应该很大胆的购买比特币，因为它的价格正在下跌，并且变得门槛很低。比如像$5000和$10000这种价格，如果每个比特币真的到了这个价格，投资人应该开心兴奋才对，可以用很少的美元买到入场资格。另一方面，在这2周的行情走势背景下，随着价格走低，我们现在正处于这个拥有黄金机会的阶段。但是，很多投资人的心里却认为，现在的比特币看起来像便宜货，比特币看起来更像偷过来的某种很垃圾的炒作品，应该等到$25000或者$30000再去买，然后到了$30000，又想去买$25000的价格，然后价格要是降到15000，就没人敢买了。事情就是这么有趣，这种心理状态，相信很多投资人都是体验过的。就在这2天，在推特上经常看到有人在批评比特币和其他加密货币，批评加密货币并不是一种时尚，而是一个骗局，是一个巨大的骗局。已经陆续出现了很多这种声音，还有很多人在抱怨亏损了多少钱，失去房子、车子、家庭等等。我个人认为，就算比特币跌到10000以下，仍然很多人不会买，他们会认为谁买谁是傻瓜。但是价格涨到$40000、$60000，却很多人狂热的购买，很怕错过这种暴涨的机会。事实上，没人能够预测加密货币的未来是怎样的，价格如何，最终结局如何。但是整个市场的社区情绪就是这样不断的循环的，价格高的时候追着买入，跌的时候
全都不敢要。追高被套住，跌了割肉保住更多本金，然后开始抱怨再也不投资了，再也不碰加密货币，一直这样循环。其实简单的概括就是追涨杀跌的现象很普遍，贪婪和恐慌的情绪一直在控制人的心理。当价格到达高点时候，投资人可以真实的看到利润回报，那个很真实很实际。人们都很贪婪，每个人都看到了已经赚到的真实的钱，而且他们敢买一个6万美元、7万美元，甚至10万美元的比特币。他们会认为价格会一直涨下去。如果比特币的价格是1万或者3000、4000美元，大多数投资人就不会买了。加密货币的行情永远都和人的情绪是相反的。价格触底的时候，每个人都很害怕，市场好像马上就要崩盘，所有人都恐慌，整个世界都是害怕的状态，不知道价格跌到什么时候是终点，好像价格会一直跌下去，直到归零。另一方面，那些顶级投资人、大户钱包地址和很富有的人，他们的投资操作手法和心理状态以及情绪和绝大多数的投资人都相反。我个人持有很多比特币、以太坊、狗狗币和史币，现在对史币的兴趣是最大的。比特币在25000到28000的时候，我就开始大量的抄底了。我没有一次性 all in， 而是每天买一点，只要价格跌破3万我就开始买，没有说一定要等到那个价格才去买，反正就是低于3万就会买。其他币种我也会设定同样的模式。当前行情低迷的市场，我都是逢跌必买的，我并没有感觉到恐慌。用更少的钱买更多的筹码是一件很好的事情，耐心等待几年一定会有收获，只是把一笔钱先压在那而已，并且是一个长期的收益计划。一些网络金融分析师认为，比特币有一个3万美元的大关，目前已经跌破，现在市场行情依然在测试23000美元的支撑。他们相信想一个支撑位，也是一个主要支撑位是2万美元到19000美元。在2017年，价格在急剧回落之前达到高点的价格是19000到2万美元的范围。如果这个范围被打破，是有可能再次看到1万美元的比特币的。他们相信买几个比特币的成本可以达到15000美元的均价，这看起来是一个非常大的范围区间。如果从15000美元增加到5000美元，差不多是66%的波动幅度。与此同时，当前的市场行情处于熊市当中，从政治到经济都是很不乐观的，放眼全球也是如此。直到全球经济复苏，并且通胀利率有所改变， GDP 也再次反弹，这些情况没有所完全转变之前，现在的市场行情还是会继续下去的。在一些加密货币专家解释说，如果这种时候，如果你有想要入场的想法，买一些比特币或者其他加密货币，我觉得那只需要找一些合理的理由说服自己，并且开始行动就可以。来自网络和新闻媒体、社交平台批评的声音非常多，把比特币和其他加密货币形容的一文不值。我个人认为，数字资产是一个未来趋势，数字会取代纸质，去中心化以及对抗通货膨胀、对抗无节制的超发货币，都是一个未来趋势。当然，现在市场的行情不能说这就是底部了，没有人可以预测这是一个很准确的底部。如果想抄底入场，应该可以研究一下市场，然后结合自身的实际情况再做决定，因为机会就要眼前。不知道大家的想法是怎样的，希望可以在评论中看到大家的想法。好了，以上就是这期的全部内容。另外，我想说明一下，我这不是专门提供财务建议的渠道，我们不要求您做任何资产投资，我这只是一个讨论和分享内容的小圈子。考虑到这一点，在您投资任何东西之前，我建议您对您要投资的东西进行彻底的广泛的研究。希望你喜欢我的这个视频，如果您是加密货币持有者，请在下面的评论中告诉我们，并确保订阅和点赞，非常感谢。那就先这样了，我们下期再见，拜拜。各位朋友，你们好！这次借用牛头哥 Live Show 的频道宣传一个加密货币项目。
拟发行总量950万亿个，对外公开发行450万亿个，且永不增发。项目安全可靠，核心业务是人工智能、可再生新能源、医疗健康、外太空矿物质开采、外太空旅游。现召集5000名创始人，名额满后不再增加创始人。要求创始人提供5000 USDT， 然后会对创始人进行代币空投，才可以加入电报群。名额满后，项目上市启动。联系邮箱见字幕。谢谢大家。